OK， 就是按摩是这样的，很多时候我们没有这样的一个时间躺在一张床，因为时间对我们来讲很奢侈，但是能够有这样的一个 chamber massage， 这个食指按摩，我觉得它是通过了各种淋巴位来对症下药，也就是说当我觉得不舒服，有点头晕，或者说我晚上睡眠素质不是很好的时候，通过这样的一个按摩手法呢，我就可以能够得到舒缓，舒缓之余我就能够比较好睡。很大的不同，普通按摩可以说只是享受，享受完了之后呢，你的问题还存在，但是食指按摩它是对症下药，它对着那个穴位来去做按摩，但是那个穴位能够得到舒缓的话，它的问题就减轻了，所以逐渐呢它就不会觉得头晕啊，头痛啊，睡眠素质不好啊，所以这些问题一减少的话呢，当然它整个人就能够得到治疗性的按摩，而不是只是relaxing 的按摩，绝对是适合不同年龄层的人士，基本上每一个年龄层，尤其是老年人，他们都会很适合。为什么呢？老年人整天躺在那边，他的血液循环根本就不好，所以通过这些穴位能够舒缓他的颈肩，他的五十肩啊，还是他的颈项啊，颈肩问题全部都能够得到解决。再加上老人家因为他长时间坐着，所以他们的睡眠素质，经常他们可以很容易睡，但是他们的睡眠素质不是这么好。为什么呢？因为他们睡太多，但是他们这里的脑部运动啊不够，所以我们通过这个穴位按摩就能够让他们更加能够舒缓他们每一个神经，所以他们就能够得到释放。所以在我们的座椅按摩呢，你可以看得到我们的座椅按摩的工具是让顾客躺得很舒服，所以在座椅按摩呢，我们针对很多就是在颈项的部分做很多指压的一些按摩，这个针对呢那些看手机啊看电脑的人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按摩。然后呢我们也针对很多肩颈的一些酸痛的按摩，所以你可以看得到这个也是用指压的方式来做这个按摩。那我们会在脊椎两边的膀胱经直接走到我们的腰椎的地方，所以这个按摩呢是可以做到我们的腰椎的部分。